田志轩文化艺术基金会争取到文化部的经费，举办10个场次的音乐下乡展演活动，依照不同的观赏对象安排不同的音乐演出。星期天的下午呢，在花莲市举办的是亲子音乐剧，很多家长带着孩子们在水牛公园草地上听音乐看戏剧，非常的热闹。田志轩文化艺术基金会争取到文化部经费，办理10个场次的音乐下乡展演活动，依照不同的观赏对象安排了不同的音乐演出。文化部推动文化平权以及文化禁用，就透过各种方式来让每一位国民都能享有对于文化艺术音乐的一个接近这样子的一个权利，跟享受其中带给大家变化这样的一个权利。所以今年的在台东生活美学馆的文化禁用计划，田志轩基金会那特别来承接那在花莲我们规划10场次的音乐会，那每一场次都不一样的这个族群，像我们有荣民北北好荣眷，那还有视觉障碍、肢体伤残，那还有部落，还有这个社区的据点，那还有黎明教养院，那还有走到客家庄，那也有走到这个乡下去，就是北花莲、南花莲都办。那特别最终一场是在这个水牛公园是结合亲子律动所以就是说每一个族群不同的年龄都可以来很亲近的、很轻易的可以来接近文化。星期天下午在花莲市举办的是亲子音乐剧，由回响乐坊现场演奏搭配儿童剧演出，非常精彩。许多家长也带着孩子们在水牛公园草地上听音乐、看戏剧，大小朋友一起唱唱跳跳，充满了欢乐气氛。记者惠焕是报道。